两年时间的拍摄制作，六集大型纪录片《人间天和屁史航》现已全部制作完毕，将于8月17日在本台播出，纪录片主题曲也已录制完成。接下来请跟随优美的音乐一起去感受屁史航工程的波澜与壮阔，一起来欣赏一下吧。岁月的和四季的河流，过我家乡碧绿山坡，养育我生命山，水阔山川的和天上的河。这是一首来自《人间天和》的美妙旋律。六集电视纪录片《人间天和屁史航》终于要播出了，这首专门创作的主题歌曲《人间天和》今天正式发布。歌曲由段小波作词，马大为作曲，青年歌手童慧演唱。词曲作者围绕屁史航工程六大水库及屁史河、屁河、航不河等七级水系的浩大工程，给陆安、安徽合肥市、淮南市及河南省固始县沿线群众带来的巨大变化和效益，尤其是在绿色发展、生态建设方面发挥的巨大效益，这对宣传推荐陆安、凝聚发展共识、提升陆安的知名度、美誉度具有重要意义。歌词欣赏：人间天和作词，段小波作曲，马大为演唱。同回岁月的和四季的河流，过我家乡碧绿山坡，养育我生命山，源水阔山川的和天上的和，昨日的萧瑟悲欢离合都化作烟雨随波流过。我要唱一首圣天歌，歌唱大别山铁血壮，歌佛子岭烟涛梅山湖碧波，岁岁年年波澜壮阔。我要歌唱收获，歌唱金黄道书阡陌，清河青青屁史航，雷雷风收果花，开幸福江淮好颜色。词作者段小波，安徽省话剧院副院长，安徽省青年联合会第十一届委员会委员、青年委员。曲作者马大为，青年作曲家，长期从事大型活动、舞台剧、影视剧的音乐创作，曾参与完成中国金鸡百花电影节开幕式、安徽广播电视台春节晚会、中国农民歌会等。演唱者童慧，青年歌唱家，安徽艺术职业学院音乐系副主任、学科带头人，享受国务院特殊津贴，安徽省首批陆院一批获得者，连续获得安徽省第六、七、八届艺术节民族唱法艺等奖项。演唱创作歌曲近百首，为多部影视剧演唱片尾曲。大型纪录片《人间天和屁史航》即将播出。